昨天碰到李白，见他满脸发黑啊，问他何以于此？哎，昨天喝了咖啡。我小时候就很老了，所以我老了还可以很小，我其实没有什么变呐、啊。很兴奋的说，唰。我觉得每一幅画对我来讲都是一个挑战，我很喜欢这样的挑战。从艺术家到艺评人、策展人，从艺文空间到美术馆、博物馆，十年台湾艺文展览活动全记录。地图是成立于2009年，当初的成立宗旨就是利用科技来呈现文化，利用科技来推广艺术。地图目前主要的营业项目有4个：艺术媒体、艺术电商、艺术拍卖与艺术科技。地图长远的目标就是要把艺术收藏、艺术欣赏与艺术投资升值在台湾甚至于两岸华人的生活中。地图科技文化股份有限公司是台湾目前唯一以艺术产业垂直整合完整布局的集团。2017年7月份，地图艺术拍卖会写下单场成交额超过1亿元以上的亮眼成绩。1000万，且1100万，1200万，1300万，最碰一次。领衔全台书画第一品牌的地图艺术拍卖会，拥有全台最大水墨书画拍卖市占率。自2011年首次举办实体艺术拍卖会，征集拍品件数、质量、买方人数与成交额屡创新高。2016年地图艺术拍卖会总成交金额更来到了新台币2.5亿元。抓中国大陆经济增强背景下，中国水墨书画市场行情上升契机，推荐近现代书画张大千、土星瑜、于右任等经典大师与两岸藏家。非持证艺术网站成军8年，为目前台湾观看流量最高、最具指标性的艺术入口网站，服务项目包含艺文影音、艺术新闻、展览资讯、艺术图书馆等，提供全方位国内外艺文产业最新资讯与新闻报道。非持中艺术网足迹遍及台湾、港澳、日本，以深入浅出的内容让更多人接近艺术、热爱艺术。非持中艺术网领先业界推出艺文影音报道，带领观众身临其境。目前累积超过1200部展览与人物专访影片，即刻浏览国内外艺术要闻，最完整的报道一手掌握。台湾各地艺文资讯动态轻松网罗，活动影像记录弹指搜索。非持中画廊电商平台与超过400个艺文单位合作，包含各大公立美术馆、博物馆、艺文中心、艺术村与艺术博览会。各大指标性画廊驻站，非持中画廊电商平台精选艺术家作品，邀您一起徜徉丰富多元媒材的创作。非持中画廊电商平台引领数位行销趋势，汇聚精准客群，媒合画廊遇见全新线上藏家。
艺术图书馆聚集3000位以上中外经典大师与艺术家生平和展经历介绍，丰富的中西洋艺术史演变解析，创作媒材详细介绍，提供大众与学子扩充知识的园地。晚上睡觉你会舍不得今天结束，早上你会就迎接今天开始。每一张作出去就是要把别人吓死。你可以坚持生活简单就好，这也是一种坚持。Today 艺术家电商平台提供新锐艺术家可自主经营销售作品的线上平台。台湾每年培育约3000名艺术系所学生。Today 艺术家电商平台提供艺术家与藏家最直接的 C2C 交易与互动机会。藏家可依编号的风格、主题、创作媒材，挑选喜爱的艺术创作。地图艺术研究中心跨足艺术与科技，中心服务项目有 3D 图像建模技术、互联网、艺术资料库，投入数位典藏技术，透过 3D 图像建模 Photogrammetry 技术，还原古董真伪最真实材质纹路，真实呈现台湾珍贵历史文物，让所有艺术爱好者能线上零距离欣赏艺术品，整合艺术史与艺术市场知识，产出艺术研究报告，提供艺术爱好者所需要的专业知识与艺术产业趋势。地图科技文化股份有限公司主要经营实体艺术品拍卖、艺术电商与艺术广告服务，长久落实本公司核心价值：艺术拍卖价值、网站价值、电子商务价值，将艺术家作品、艺文资讯平台与云端技术相结合；媒体价值，聚集全台艺文单位产生最多艺术影片；艺术科技价值，研究艺术与科技的跨域应用；文创价值，台湾最大流量艺文类网站平台。